巨兽醒了，咱们渔村要遭大祸。海神血脉宿主确认，整片海域生灵皆听宿主号令。现在，这整片海都姓向，风浪越大，鱼越贵。不用演了，向朝生，这婚我不定了。朱瑶，你搞什么？我说，你配不上我。我还以为你俩多恩爱呢。哎呦，天宇少爷回村了啊！别怪我挖墙脚，现实就是现实，你给不了他的，对我来说只是随手的事。3年感情就这么作废？3年，这3年我陪着你受够了苦，你一辈子困在渔村，凭什么耽误我？来，拿去吧，这点钱赔你3年青春，这可抵得上你挖好几年沙了。朝生，赶紧捡呀！天上掉钱，傻子才不要！你心里也是这么想的？跪下来捡，捡完这次我就放过你。拿开！我给你台阶下，你还不识抬举？你这种人永远上不了台面。退婚吧，别耽误人家姑娘。检测到宿主极致屈辱，情绪位值达标 ，ASS 级赶海系统绑定成功。专属道具：百年海神之线已自动绑定，限时任务开启。24小时内捕获百年野生海活物。怎么？傻了？还指望手机里蹦出神仙救你？李天宇，你再嘚瑟下去，神仙也救不了你。怎么？你还想翻身？你不是说我是废材吗？怎么还不服？你要是能在暗礁滩里挖出值钱货，我这艘游艇直接送给全村人。记住你这句话。去吧，我倒要看看咸鱼翻身能翻出什么水花。直播间家人们，快看好戏！咱们村公认的废材，现在要闯吃人暗礁送命了。他啊，就是死倔，为了找回面子，非要出风头。李天宇，你绝对想不到，我现在有什么宝贝。朝生啊，听叔一句劝，别进去嘞。三叔，让开吧。那片暗礁滩吃人，多少打鱼的栽进去，骨头都找不着。三叔，你瞎操心干什么？人家本事大得很，还指望着发大财呢。让他去呗，真男人嘛。他就这样，面子比命重要。深海感知功能已全面开启。左侧是回流漩涡，踏进去瞬间就会被卷走。怪了，他咋刚好困那片暗流？但凡慢半步，这人今天就得交代在海里。瞎猫碰上死耗子，有什么值得大惊小怪？目标感应微弱，继续深入探查。他手里拿的什么？破鱼线呗。他拿得出什么宝贝，就会装神弄鬼。目标感应微弱，继续深入探查。他手里拿的什么？破鱼线呗。他拿得出什么宝贝，就会装神弄鬼。底下有大家伙。我天，水底下好大一团黑影！暗礁的影子而已，慌什么？不对，这绝不是普通的影子。出来吧。向朝生，你赶紧回来，不要命了！要出现了。我的老天爷呀，居然是个海龟！我的妈呀，这龟大的吓人，少说活了上百年。不就是一只老乌龟而已，有什么好大惊小怪的？这东西肯定值不少钱吧？检测到目标为百年活体海龟，禁止蛮力搓扯。别怕，我不会伤害你。临时解锁技能柔和控水，适配海洋生灵安抚。跟着潮水的力道走。拉上来了，真让他把大家伙拖上岸了。别刷了，别刷了！再往浅滩挪一步。这不是寻常海货啊！这龟绝对上100岁，
市面上有价无市。超生，这回你发了啊！别碰他，就算捞上来又能怎么样？走狗屎运罢了。方才你亲口说，我捞出值钱海物，就把游艇送给全村人。天宇少爷，刚才的话可都录着呢。值钱？谁规定这乌龟值钱了？你还打算当场赖账？我说它不值钱，它就一文不值。都让让，快让我瞧瞧是什么硬货！我的乖乖，居然是活的百年老海龟，这东西可遇不可求。老板，您见多识广，这大家伙能值多少钱？保底天价，城里的有钱老头抢着收。哎呀，就是啊，难道他真要翻身了？吹什么天价？谁买谁傻。哼，小兄弟，价格咱们好商量，我当场转账，绝不拖欠。我不卖，价钱你随便开，只要肯出手，我一分不还价。超成，卖呀！你傻呀！我说了，不卖。首个限时任务已完成，大伙儿都听见了吧？我早说他脑子不正常，放着金山不要，白捡的钱都不要，真够装的。回海里去吧。哎呀，钱啊，那都是钱啊！小兄弟，你这是把一座金山亲手推回海里了，真是晦气！你们眼里只看得见钱，我看见的是一条活生生的命。行，我倒要看看直播间网友怎么骂你。任务奖励发放，被动技能龟甲护盾已激活。护盾？个人专直播账号成功激活。人少正好，等下恶意剪辑都没人帮你说话。周瑶，别一而再再而三触碰我的底线。哼，我只是让大家看清你。几百万的海龟说放就放，这人纯粹是脑袋缺根筋儿。我就说嘛，他脑子坏了。标题再尖锐点，流量才会起来。他不是爱装清高吗？正好发到网上。又是这种圣母评论，看着碍眼。哎，超生这娃呀，今天是真被刺激狠喽。哟，海神回来了啊！跟直播间大伙聊聊呗，白白放走几百万，心里啥滋味？这条视频是你发出去的？怎么了？你自己做得出来，还怕别人拍？哟呵，还想动手啊？你们想怎么编排我随意，我懒得争辩。看见没？他也就这点忍气吞声的本事。日常任务刷新，郊区狩猎。今晚我再闯一趟安郊区。大晚上的别去，胶洞里不干净。家人们别划走，续集大戏来了，都留下来看好戏。他今天不把自己折腾出毛病，他是不会甘心的。系统开启深海感知。啥声音？娘哎，那是啥玩意儿啊？章鱼，好大的章鱼！这章鱼少说有2米长吧？来得正好，今晚的任务目标就是他。超生，快往后退！尽管过来，咱们比比，到底谁能拽住谁。这哪是章鱼啊，这是怪物吧？慌什么？他目标是向朝生，又不会冲我们来。水下全景视野已成功开启。洞口露出来2根触手，其余6根全都藏在胶洞深处。冲过来了！速度太慢了。你有病啊！把他引上来干什么？闭嘴，别乱叫。家人们听见没？他还装上了。向超生，你别拖累我们一群人跟着遭殃啊！目标攻击范围持续扩大，建议即刻激活龟甲护盾。被动技能龟甲护盾已全面生效，物理伤害减免50%。超生小心！这点力道还伤不到我。他居然一点事儿都没有。这么重一下，居然没把他撞骨折。他出来了！他真出来了！先锁住第1根。
了，他要把人拖进洞里吃掉。胜负还没定呢。对，缠住他，就这样把他牢牢捆住。极度危险，目标发动全触手绞杀攻势。那就把所有触手一起锁住。超生，他被缠住了。我说什么来着？庄子遭雷劈。撒手！我得下去救他。三叔，现在冲上去就是送死啊！主动技能触手缠绕解锁，可反向入腹海洋软体生物。现在轮到我了。天哪！章鱼的触手打结了。先锁住第二根。目标触手束缚成功。他真的能控制得住？不可能，肯定撑不了多久。第三根、第四根全部锁住。啊！这娃子真把海怪拉出来嘞！怎么突然这么多人？这是真敢喊！这哥们儿开挂吧！快住了！一群没见识的玩意儿！目标开启最后反扑，危险等级拉满。你急了。全部锁死！制服了！他真的把巨型章鱼制服了！这片海里的规矩，不是你说了算。高级狩猎任务圆满完成，技能熟练提升。为什么每次赢的人都是他？咱们来日方长，走着瞧。昨晚就在这儿，准没错。他能抓到大家伙，咱捡点漏，不难吧？可三叔说，这片会吃人啊。胆子这么小，还想发财？不敢来，趁早滚一边去！喂，全都退回来！超生，早啊，我们就是随便过来逛逛。你们现在踩的位置，正是致命回卷流口。咋的？这海是你家的，还管上我站那儿了？该提醒的我已经说到位，听不听随你们。不好，我的脚卡在石缝里了，快拉我一把！救命啊！我也站不住了！救命啊！救命！有没有人来救救我们？坏嘞！那是整片滩浦最凶险的死流口。哟，偷师偷出事了。你要救他们？超生，刘太极不能去。再耽搁半分钟，礁石夹缝会硬生生卡断他们的腿。超生，求求你救救我！我不想死啊！趴在礁石上，千万别起身，抓紧我的手，别松开！一条命和一把破铁钩，哪个更重要？分不清吗？吓死我了！超成，我知道错了，拉我一把。腿安分点，不要乱蹬。这么猛的浪拍上去，他竟然一点事都没有。出来！居然真的不顾危险，把人全都救下来了。冒着生命危险救人，还不忘顺手捞海货，算盘打得真精明。谁稀罕你来救？你早把这片胶洞的危险说清楚，我们根本不会遇险。我没提醒过你吗？分明是你故意藏起优质点位，才害得我们差点丢命。你独占宝地，害我们差点没命。行，倒是我多管闲事了。今天必须给我们大伙儿一个交代。又想闹什么？把你私藏的绝佳赶海点交出来！没错，有福同享，大家一起赚钱。向朝生，做人别太自私哟。全村都看着呢，你好意思藏着？你们别这么逼人嘞！
那片礁真危险，危险！那他咋天天能平安进出，捞到大货？他一个人闷头发大财，凭啥不带我们？凭什么？凭我从来没有欠过你们任何人。对，一个村的说这话不寒碜啊！你看，大家都觉得你自私。当初订婚宴上，我被当众践踏羞辱的时候，全村人又在哪儿？你别翻旧账。你最没有资格劝我翻篇。怎么全都帮他说话？少卖惨了，敢不敢现在带着大伙去一趟郊区？对，有本事就带我们去啊！就是那兄弟，下打看哭了。我绝不会带着一群忘恩负义的白眼狼下海。再动手挑衅，就别怪我不客气。全都给我住手！前几天是谁拼着性命把你们从暗流里救出来的？好好的天，咋一下全黑了？超强台风外围即将过境，全域禁止一切出海捕捞活动。收网，都快回家！大浪要来了！这种鬼天气，我看你还怎么逞能？先看看系统给我派发什么任务。动作快点，大浪来了！都别惦记那点海货了，命要紧嘞！脑子进水的人才会在这种鬼天气里出海。台风逐浪海域，捕获一条活体野生极品大黄鱼，任务完成。你疯嘞！这种天，海王王都不敢出门。我心里有数。你能有个啥数？浪又不认人呢！家人们快看大戏，主角又要孤身闯海送命了，千万别划走！别等下葬身海底，没人给你收尸。和你无关。哎呦，快回来！开启水下啄浪感知视野。哎呀，捞不到鱼记得趁早回来低头认怂，别硬撑啊！你还是先想想之前的赌约，别到时候赖账。潮生，浪势变猛了，赶紧掉头靠岸！任务目标极品大黄鱼现已锁定位置，找到了，极品野生大黄鱼。这么恐怖的台风天，海里居然真有大黄鱼！不过是浪花反光罢了，装什么高人？大型未知暗流高速逼近，船体存在倾覆风险。船要翻嘞！这条鱼我势在必得，滔天巨浪也别想吞掉我！出来了，大黄鱼跃出水面了！差一点。潮生，别追了，先保命要紧。这条大黄鱼借着暗流掩护，躲避巨浪冲击，装的跟真的似的，马上就得翻船。它好像真锁住鱼了。你还帮着他说话，胳膊肘往外拐是吧？我只是看见了吗？这次你休想再逃！任务目标精准命中束缚。收线！真是大黄鱼，浑身金灿灿的，就这成色，拿到镇上酒楼得卖出天价吧？不能硬拽，顺着潮水力地道周旋，他居然能算准浪头走向，这里头可全是门道。给我上来！限时低毫微任务完成，永久增益鱼群感知提10声。调转航向，返航靠岸。快压住船头，千万别让船侧翻！给我稳住！回来了，他居然平安回来了！现在你还要说这全是靠运气？不过区区一条鱼罢了，能不能卖出高价还两说。传闻的即食野生大黄鱼在哪儿？我出高价，全部收购。好货，真是好货！老板，这鱼得老值钱吧？品相还行，但刚经过风浪受了损伤，算不上顶级成色。哦，那你说说伤在哪儿？内行人才看得懂，你个乡下小子不懂。老板说的一点没错，他懂个屁的行情。你跟这位老板认识？整个镇上做海鲜生意的，谁不认识我？
这样吧，看在你冒着风浪捞上来的份上，我给你2万，当场现金结清。2万块已经不少了，多少人干1年都挣不到，赶紧答应啊！少嘞，这鱼不值这个价。老人家不懂别乱插嘴。我直播间有人懂，赶紧把直播关掉。心里没鬼，为什么怕别人看见？小子，我给了你机会，你别不识抬举。这个价格，鱼我不卖。朝生，你别犯倔呀，实打实的钱摆在眼前，怎么能说不卖就不卖？我的鱼卖不卖，我说了算。朝生啊，别犟了，咱们得罪不起呀。年轻人，别不识好歹，你今天不卖，以后整个码头没人敢收你的鱼。我的鱼卖不卖，我说了算。你不卖给我，以后镇上没人敢收你的货。听见没？非要硬刚，把路走窄了啊！我根本不愁销路，线上客源多的是。把手机拿来，这些东西不能随便给外人看。再动手抢东西，我直接报警。好，算你有种。从今天起，全镇海鲜商统一封杀你，看你去哪儿卖货。我自有别的销路，想买的直接在视频公窗报实价，公平竞价。你懂不懂规矩？哪有这么卖鱼的？所谓行规，难道是你定的压价坑人的规矩？直播间所有人竟然全都站在他这边。不就一条鱼而已，至于吗？市里的大酒楼。向先生，能把鱼放得离镜头近一点，让我看一下吗？喏，刚捞上来的5万，我们要了。你敢收？我可是镇上渠道的人。我们酒楼是市区独立采购渠道，你还没资格管。听见了？一点小钱，别跟中彩票似的。之前许下的承诺，打算什么时候兑现？对啊，当初说好捞出值钱货，游艇送给全村人的。我当初说的是罕见天价珍宝，可没说这种普通小鱼也算。天宇，别说了。怎么，连你也觉得我输了？我没有。向先生，您如果同意这个价，我马上安排车来提货。成交。直播间人气达标，专属直播权限全面升级。超生，喝口水暖暖呗。不用，我不渴。你等着，这事儿没完。这浪还没停，谁会开游艇往这边来？好戏才刚刚开场。瞧见没？这就是我给咱们渔村带来的牌面。这得是多大的来头？都睁大眼睛好好瞧瞧，什么才叫专业？这套装备比他那整个破船都贵吧？他那叫刨泥，我这才是正经海钓。到底是有钱人，这镇长真不一样。花架子不少，家人们快看这反差！哈哈哈，破烂小船硬刚豪华游艇，不自量力。有些差距，努力也追不上。大海认本事，从来不认名牌首饰。今天我就让你知道，钱也能买技术。外头云层不对劲儿，别往深了开。老头，你就安心看我表演吧。终极高危强制任务现已触发，暴风雨来临前，捕获体长2.8米以上蓝鳍金枪鱼。蓝鳍金枪鱼，深海巨型鱼种。任务失败，将永久剥夺全部系统技能。怎么，看到我的装备直接吓怕了？别硬撑啊，趁早服软吧。今天我驾着这个小三北去深海。深海？你疯嘞！风暴要来了！哈哈哈哈！就凭你，嫌自己活得太久了？命能不能留住，咱们海上凭真本事见分晓。暴风雨倒计时3小时。行，我全程开直播盯着，倒要看看你的破船怎么葬身深海。朝生，听三叔一句实在话，这一趟千万不能去。三叔，这一趟我非去不可。啥东西比命还金贵啊？我靠着这条线才有翻身的机会，今天也必须守住它。来，家人们，看好戏喽！今天直播破烂小木船挑战凶险深海。天宇，外头的风越来越大。怕什么？逞能的是他，跟咱们半点关系都没有。把这件雨衣穿上，别嫌旧。多谢三叔，场面真是感人。等会儿小船被巨浪打翻，生离死别，那更感人。李天宇，最好祈祷你自己别掉进海里。我这豪华游艇坚固无比，浪来了都得绕着走。向朝生，你拼了命闯深海，非要证明给谁看？我不是做给任何人看，只为我自己争一口气。是否确认接受高危任务？任务正式接受。任务正式开启，捕获失败，全部系统能力永久清零。朝生，叔求你别拿命去赌呀！叔，您放心，这一趟出海，我
我一定会赢。家人们，大家一起见证这怎么被狂暴大海彻底吞噬。特级暴风雨提前登陆。石疾风，这种天气怎么可能驾小船出海？都让开！朝圣一定要活着回来呀！目标确认，巨型蓝鳍金枪鱼已进入狩猎围美。巨型蓝鳍金枪鱼，我来了！赶紧封港，所有人全部撤回岸上避险，绳子再多绕几圈，千万别让船被浪卷走。看见没？这才叫顶级配置。他那船太小了，会被浪掀翻的。翻了正好，省得他天天在我眼前碍眼。这种人命关天的时候，你说话能不能别这么歹毒？怎么？难不成你还心疼上他了？我没有，我只是怕万一真出人命，咱们都脱不开干系。搞清楚你的立场。现在你站在我的游艇上。面风速持续飙升，深海航行风险极高。开启鱼群感知视野。目标蓝鳍金鱼尚未进入感知探测范围，还没抵达深水分界线，不能回头。10万人看他，破船送死现场。向朝生，你可千万别真出事！瞎吵什么？我这艘游艇几百万造价，区区风浪根本不值一提。巨型蓝鳍金枪鱼不会在浅水等我。近海全域禁航，所有在外船只立刻返航靠岸。听见了吗，向朝生？现在掉头回来跪下服软，我还能让你留条活路。特级暴风雨提前登陆，开弓，没有回头箭。画面没信号了。沉了，他那艘破船肯定被大浪掀翻沉海了。那主播吱一声呗。不会真出事了吧？海龙王行行好，大发慈悲，保住朝生一条性命。早知道刚才不该激他，现在说这有啥用？大伙儿好好看看，这就叫不自量力。看清楚，逞能的下场就是这个。别再说这种话了，万一他真的……那岂不是正好？少个碍眼的。李天宇，你太可怕了！现在才知道，晚了。我去码头找备用船，不能坐着干等。三叔，这种风暴天出去就是送命。难道我们就只能眼睁睁看着吗？从前不管谁欺负我，他都会拼尽全力护着我。怎么旧情难忘？你也配再惦记他？你能不能稍微像个正常人？你再说一遍。我说你做事毫无人性，根本不像个人。亮了，直播画面重新亮起来了。直播信号已恢复。给我停下！海里面那到底是什么大家伙？是蓝鳍金枪鱼，长这么大的百年蓝鳍，活一辈子都难得一见。不可能，绝对不可能！实时人气登顶同城热搜第一，人气值持续暴涨。就算拖着我，我也绝不会松手。宿主身体损伤持续加重。他一直就是这样，从来不肯认输。闭嘴，不许提他。大家伙，体力快要耗尽了吧？目标体力持续下降，反扑风险大幅上升。不好，他冲游艇去了。高速大型水下物体正在快速逼近船体。什么东西？到底是什么东西朝我们冲过来了？是那条巨型蓝金枪鱼，它冲过来了！我的游艇，几百万的游艇啊！船体破损，请立即弃船撤离。不可能，这游艇造价几百万，怎么可能轻易撞坏？海水都灌进来了，天宇，快走啊！等我把值钱东西拿上再走。再不走就来不及了。闭嘴！这些东西可比你值钱多了。在你眼里，我只是一个物件。救我！快过来救我！
抓住栏杆！向朝生，救命！我不会游泳。他也有今天。朝成还被大鱼拖着，自顾不暇，怎么救人？宿主身体负荷抵达临界极限。向朝生，救我！我给你钱，多少钱都可以。救人！天抓鱼，救儿子这怎么？真会给我添麻烦。2名落水人员即将被危险暗流卷走，船体承压到达极限，随时发生断裂损毁。先把人救上来，抓住绳索，别撒手。向朝生，求求你救救我！你的手。还有一个更大的麻烦。安全打捞窗口仅剩余3秒。把包丢掉，伸手抓住绳子。包绝对不能丢，里面有钱。钱能把你捞上去吗？活该。想安稳活到上岸，就闭上嘴安分待着。船体结构即将断裂，尽快返航。哈文，不要乱动，咱们回岸。是朝生的山捕，他回来了。天价巨物，他真拖回来了。向朝生，天宇少爷，你的豪华游艇呢？封神了，封神了，这是真海王。现在，谁还敢说我是废物？巨型蓝旗任务完成，宿主生命体征恢复中。一条破鱼，平白无故毁了我的游艇。昨晚要不是朝生救你，你现在还不知道在哪片海里飘着呢。朝生，有事。昨晚，谢谢你不顾危险救了我。换做任何人落水，我都会救。所以，不是因为我。不是。装什么清高？不就是走了狗屎运？怎么了？不对劲，系统开启下一关任务检索。整整一网撒下去，连条小鱼儿都捞不着，不光没鱼，连虾蟹都没影了，像被什么吓跑了。这不是普通洋流，水下存在极强威压，整片海域的生灵都在躲避。这2天我们渔村所有渔船出海全部空手而归。你们快看！我操，真有东西啊！这不是普通大鱼，快放无人机！这东西不该出现在近海。它靠近了。它是被什么东西特意吸引过来的。为了大家的安全，所有渔船暂时禁止出海，等待进一步观测结果。保守估计，这头水下生体长超过7米，能否识别具体物种？初步判定是罕见深海特有的未知生物。目标生物基础信息大面积缺失，全域危险等级持续上升。鱼群全跑了，它还留下。正因如此才更危险。它一旦缺少食物，可能会攻击渔船、码头。李少，今天订出去的深海宴全退了，活鲜池已经空了一半。一群废物，平时吹自己供货渠道4通8达，现在一条鱼都弄不来。禁航了，海上文旅和捕捞都停了，外地货也因为风浪延迟，咱每天光违约赔偿就几万。凭什么所有风头都由着他出？在目标离开前，任何人不能主动靠近。目标疑似捕捉到宿主特殊能量波动，锁定观测方位。难不成他能感知到我的存在？朝生，看这动静，这头大家伙要上岸了。李少，要不先暂停营业，一天亏几万？我凭什么停业？该倒霉的是向朝生。小生多次扰乱海域，疑似引来深海巨兽。不是喜欢装英雄吗？那就让全村人找他要说法。你们看，这视频说的有鼻子有眼，巨兽就是他招来的。这条视频是恶意剪辑拼接的。哼，你以前不也说他是废物，现在倒替他说话了。以前是我错了，但这次真的和他一点关系都没有。我也不想怪他，可现在全村不能出海，我酒楼也快垮了，总得有人负责吧。向朝生既然有本事抓蓝旗斗风浪，那他是不是也该出来解决这个麻烦？对，事儿是他引来的，就该他解决。李天宇，你明知道这是造谣。周瑶，
你现在后悔了，想站他那边，晚了。向朝生，你出来！近海巨兽是不是你引来的？大家只是想知道真相。你游艇报废，酒楼亏本，所以来这儿撒气。你们良心都去哪儿了？前几天他才救过人，现在又往他身上泼脏水。向朝生，我看你这次怎么收场？你不是全网封神吗？那你去把巨兽赶走啊！我救你们的时候，是不是也要先问你们配不配？朝生，我们也不是忘恩负义，只是家家户户断了生计，现在真没法活了。所有人立刻远离码头，未知生物活动范围扩大，已经逼近禁航线外层。朝生，你别乱来！我必须去。他真在那儿！去啊，向朝生，有本事你就去。他不会真要去吧？这条线有可能直接概率极高，那就让它断在该断的地方。朝生，朝生，千万要活着回来！总得有人出面，把他赶回深海，护住这片近海鱼塘。别去好不好？我求你不要拿自己的命冒险。深渊巨口，我来了。宿主已进入深渊巨口活动外围区。救援快艇还有多久到？不行，这片海域有未知的强磁场，快艇进去就是送死，怎么不死在里面？你说什么？目标深渊巨口，距离宿主1海里范围内。深渊巨口，我来了。向朝生，小心啊！警告，能量护盾即将达到极限承载。我操，太快了！就是现在。好小子！这不可能！我知道你行。这艘破船撑不过下一个浪，但这是唯一的机会。还早着呢！快救人啊！造孽呀！这是海龙王索命啊！警告，海神之线承压已达40%。给我停下！警告，宿主生命体征严重波动，能量护盾即将过载。撑住啊！宿主生命体征严重波动。我还没说。向朝生，救人啊！快救人！别慌，他的信号还在移动。海神之线承压45%，结构稳定。警告，护盾承受力达到9%，即将破碎。朝生，挺住，看看周围。这山墙撑不住了，但这是唯一的机会。警告，伤势加重，建议立即放弃任务保命。超生，坚持住！警告，生命体征剧烈变动，护盾即将破碎。我还没输，只要我还站着，就别想把我拖入深渊。
别吓我了！超生！这不可能，生物声学特征完全未知，体型超过了现有记录的任何海洋生物。定位显示就在出事海域下方，人还能活着吗？早知道就不该让他今天出海。这到底是什么东西？是不是有人在搞鬼？有声音！小丑，你别吓我！生命体征不稳定，护盾能量即将泡潜。看，他的嘴转向了，只剩3分钟，必须加快牵引速度。来，海神之线承压90%。方向变了。他真的转向深海了，成功了，还差最后一点。牵引完成度98%，海神之线承压94%。牵引完成度99%。给我回深海！任务完成，成功驱赶深渊巨兽。牵引完成度100%，目标行动方向已改变，深渊巨口正在撤离近海。超生，我们错了，你救了全村啊！活着回来，孩子，活着回来就行。回去吧。你也到极限了。百年海神之线已完成使命，终极奖励发放即将开始。隐藏海神体质开始觉醒。俺就说嘛，咱这海不会亏待咱。数据吻合，危机解除了。各位村民，请注意，海域安全警报已解除。又是你，向超生。船没发动，怎么自己回来了？海在送他回来。检测到宿主已融合深海能量，当前体质已激活初阶海神体质。后续任务：探索深渊边界。超生！你这孩子怎么就这么傻呢？小心啊！我不是神，我只是这片海养大的人。
求你，给我一次机会，我们重新开始，好不好？我知道错了，求求你们，再给我一次机会。要不就再给他一次机会吧。是啊，他也不容易啊。住口！周家的列祖列宗容不下这等忤逆子孙。我只是想陪在他身边，守护他。向朝绳，求你再给我一次机会。周瑶，从你押错人的那一刻起，就没有机会了。不可能，我爱过你。周瑶，我们早就结束了。大伙儿开工了，第一网肯定大丰收，就等今天了。这日子以前想都不敢想。臭小子，手艺没落下呀？这就是那个城里回来的，听说在外面混得风生水起，咋回来了？得意太早了，渔场的规矩从来都不是拳头说了算。向朝生，你给我等着！朝生，回去吧，以后别来了。海神体质稳定融合。小伙子，那玩意儿碰不得，快放下！隐藏中篇任务：潮汐的回响已触发，